早上好，小鸟叽叽喳喳叫，阳光和雨露浇灌我长高，月亮婆婆唱歌谣，小蜜蜂也休息了，清风陪着我慢慢的睡。给我看看你的花。我是小小花朵，开在妈妈的心窝，闻一闻香香的，清清甜甜的。我是小肥料，我找到了肥料，植物光植物。来灌溉，小皮叶子长出来，老爷爷来耕耘。我看到好多花盆，这些蓝色的花真的很漂亮。钱呢？19.99一共有多少？40。快速快，下面我看见的，这是花盆，这是山人肥，这是香菜，外面坐了花，还有金花，有根，花有叶子，根，植物需要太阳。植物需要空气，植物需要土，植物需要水，植物需要阳光。有一些小朋友牵插了这些花，这是植物的花，这个是植物的茎，这是植物的太阳叶子，这是植物的叶子，这是植物的叶子。植物需要土壤、水、温度、光照。小蚯蚓，大向日葵开花了，水果长大了，种子发芽，你用豆苗，大树开花果实，这是向日葵，苹果。花呀花呀花，种小小
鸟叽叽喳喳叫，阳光和雨露浇灌我长高，月亮婆婆唱歌谣，小蜜蜂也休息了。大太阳当空甩，一片叶子长出来，小蚯蚓翻土块，两片叶子长出来，毛毛雨来灌溉，三片叶子长出来，老爷爷来耕耘。画了瓢虫，我画了蝴蝶，我画了蜜蜂，我画了大树，画了小妹，这是我们画的画台。嘿，大太阳当空甩，一片叶子长出来，小蚯蚓多肉吗？我的多肉还没有干。这是我组合的多肉，没有好好照顾我的多肉。你喜欢我的多肉吗？多肉高光植物还是弱光植物呢？小朋友，高光植物，这里是多肉植物。什么颜色的？粉色的花花。高光植物还是弱光植物？高光植物。为什么叶子是胖胖的？因为里面有水。有一片，哦哦哦，一天一天，叶子变成大青菜。我看到橘色的玫瑰，还有红色的玫瑰。桃子树，我们指一指，您是桃子树，对了。柠檬树，果树在哪里？哦，苹果树找到了。我看到了有个无花果。小朋友，你看到了益虫还是害虫？害虫。啥虫也来看叶子？这个是瓢虫，你看。瓢虫是益虫还是害虫呢？益虫。对。我在上害虫。太阳公公早上好，小鸟叽叽喳喳叫。阳光和雨露，但是我觉得不像。有阳光的时候，总就会打开。可以看这里，这是我们空气。我是小小花朵，开在妈妈的心窝。闻一闻，香香的，清清甜甜的。我是小小花朵。是室内植物，Zoe 室外植物，非常棒。Spencer 水植物需要水。William 叶子非常棒，植物的叶子。Ella 水植物需要亮分，非常棒。琴植物的根，看起来像孔雀的尾巴，像吗？很像。我慢慢的睡着，我是小。我们移植植物，有加油，根长出来了。我在移植天竺葵。
要放在大的盆子里，我要放一点食物给它吃。到根没有？看到了，看到了很多的根，先看到了蚯蚓。很大，我们要扶着它。这个花太大了。这是肥料，现在给花施粉。红豆和绿豆呢，我们需要土壤，对对，小小种子。这杀虫剂是用杀害虫，比如说蚜虫。这是肥料，是植物的植物。果实，嗯，对，想问一下你们，这个洋葱，洋葱是植物的哪个部分呢？我们，那是植物的茎。这个是植物哪的哪一个部分？植物的果实，谢谢。天竺葵的小朋友举起来。植物需要空气。植物需要。燕，植物需要空气，植物需要温度，植物需要肥料，植物需要肥料，非常棒。当风甩，一片叶子长出来，像蚯蚓翻出快，一片叶子长出来，毛毛雨来灌溉，在三片叶子长出来。太阳公公早上好，小鸟叽叽喳喳叫，阳光和雨露浇灌我长高，月亮婆婆唱歌谣，小蜜蜂也休息了，清风陪着我慢慢的睡着，我是小小花朵开在妈妈的心窝，闻一闻香香哒，亲亲甜甜哒，我是小小花朵开在爸爸的心窝，笑一笑美美哒，抱抱么么哒。叽叽喳喳叫，阳光和雨露浇灌我长高，月亮婆婆唱歌谣，小蜜蜂也休息了，清风陪睡着。